草屯镇避风社区为了给社区长辈更温馨的过节气氛，特别准备汤圆及猜灯谜游戏，现场还有朝阳科大的学生们一起与社区长辈欢度佳节，希望能够让长辈们有个不一样的元宵节。我们在这里面把我们的彩色米苔木的概念做延伸，让这东西变成是彩色元宵。其实孩子出来课题你好时段，相对的时段也在教孩子，透过这个过程当中，其实不是只孩子在成长，我们的时段也在教他，他也在成长。在学校所学的大概就是一些理论的知识的，所以学生透过前三年在学校所学的这些各式各样的工作方法，那在大四的时候结合了这个避风的社区做长者的服务，那就印证了所谓的理论与实务的结合。学生与长辈们细心搓着汤圆，颜色共分为六种颜色，相当缤纷，希望透过互动能够让长辈们感受到过节气氛。是运用姜黄粉然后蝶豆花等等，我们来制作六种颜色的汤圆，来让长辈们去自己搓，然后长辈们觉得很新奇的。把我们就头脑比较开，这样啊，比较不想当熊塞啊，就跟我们跳舞啊，跳舞这样就很好了呗。啊，就又教煮食啦，又收银啊，教这老伙仔这样就很好啊。县议员简世生肯定社区干部与学生们共同营造过节气氛，不仅可以让长辈们食用热腾腾的汤圆，又能够玩得尽兴。元宵节庆元宵吼啊，趁着元宵节进前吼啊，予咱这四大人吼来收一下元宵吼，伊啊啊，这个物件吼是咱古早时代吼老岁人作搞的吼，应该也要做伊啊吼。啊，所以也是上快乐的时阵吼，就是有一个过年过节的气氛吼。所以讲，因今日伫遮收到遮鱼仔吼，啊，因那收鱼仔吼，啊，那笑那欢喜吼，这就是因吼爱回忆到吼，因较早吼，这农业社会的时阵。希望透过社区理事长及志工们的用心安排，可以让社区长辈们一起欢乐的过元宵节，不仅温暖社区长辈的心，更让整个社区充满过节的氛围。记者刘永胜草屯采访报道。